有人啊因为这个睡眠不足而发牢骚，有的人则因为找不到对象而发牢骚。峰哥，单身狗中的王牌单身狗，单身二把手，他这个又发牢骚了。想打个电话催催女娲，到底什么时候才能把我的女朋友捏好？效率低得让人着急啊！不好意思，各位，是让人着急，而不是让人着急，打错字了。看得出峰哥是真的很着急，连东北口音都急出来了。你懂我。峰哥，峰哥，帅帅帅，迷妹迷妹，哎哎哎！兄弟，很给面子了，谢谢鼓励。你可拉倒吧，女娲都不知道什么样的女生会喜欢你，所以她一直捏不出来呢。好急，峰哥真的好急，一个湖南人急到连东北话都讲出来了，这是不简单啊。不过刘姐说话真是太伤人了，虽然你这是实事求是，但是也要顾及人家的颜面，是不是？下面这个名叫魅力四射第一 dancer 刘小钟的小伙子，你讲话就注意点啊，我们这里的胖子哥是很多的，我感觉你在攻击我们。你瞧他们说了啥。家里边放个电子秤不一定是为了鞭策自己减肥，更多的可能是为了看自己到底又胖了多少。难过他像个247.5斤的大胖子。老铁别多说了，再说我可哭了啊。哦，今天轮到瘦子下。我最来气的是什么？逛街的时候是吧，健身房发传单的小姑娘喊别人都是帅哥美女游泳健身看一下，喊我就是帅哥游泳健身减肥看一下。你这是戴着有色眼镜看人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自己已经被冒犯了，别说我会拒绝了，我简直想要投诉。这边我在拒绝人，那边我朋友被人拒绝了，来看看怎么回事吧。这个我朋友尼克杨发朋友圈说啊，为什么这么有创意的表白会被拒绝？我生气了。怎么了？老虎不发威，你当我女朋友吧。老虎不发威，你当这事儿没发生吧。为什么表白被拒绝，这么多人点赞，你们的良心呢？心疼。感觉不到你心疼我，真是尴尬，尴尬到极点，尴尬。